威力才开奖31亿的彩金，总计2注得奖，让人好羡慕哦。分别开在哪里了？好，开在这个南投的竹山跟台北市大安区。我们现在看到彩券行的老板娘，其实女儿何明杰，她就说她看到了蝴蝶还有蝙蝠等等这些，其实就是蛮吉祥的预感。那么所以她就觉得应该会中奖。果然成真了。另外还有一注的奖是落在南投竹山镇的紫南宫旁边的商圈，业者就说这几天哦，购买人潮是平常的2倍，感觉到这店里面磁场蛮好的。而紫南宫。 主委还笑说：“真的是土地公有显灵。”鞭炮声划破宁静黑夜，因为威力才27号开出头奖，头奖奖金31.2亿元，有2人均分，由一注开在南投县竹山镇，更距离香火鼎盛的紫南宫只有68公尺。不是只有高兴而已，哎，可以开在我们这边，不知道，因为香客太多了。 尤其又6日，跟今天那个香客都超级多的。买气爆棚，加上开出头奖，业者笑得合不拢嘴，还有很多民众到现场朝圣，继续做发财梦。用来沾沾喜气啊！希望以后大奖也能够降临在我身上。另一注头奖开在台北市大安区，现场同样弥漫浓浓喜气。中过很多集，确实是。 生意越来越好，很忙，可是蛮兴奋的。昨天才来蝴蝶，然后马上又有蝴蝶飞进来，然后前几天还有前几个礼拜还有那个蝙蝠在那边乘凉什么的，然后我们就说我就很兴奋，说我们一定要开头奖了，结果真开头奖了。业者透露，开奖前好兆头不断，首次开出破亿头奖，每个人脸上都洋溢灿烂笑容。台彩则表示，这一期头奖奖金超过31亿2494万元。 两注均分1人可拿超过15.6亿元，即使扣税2成之后，实得也有12.5亿元。另外，也有20位幸运儿中二奖，每人也能得到365万5333元。 台彩官网27号开奖之后大宕机，虽然开奖后几家欢乐几家愁，但还是有人不放弃，誓言要一夜致富。希望下一个头奖会是我。记者魏少宇、郭宗的曹讯、SN 小组台北南投采访报道。